欢迎收看无线七点半一小时新闻，我是容嘉耀。今晚的主要新闻有：政府全速为23条立法，条例草案听日刊宪，立法会马上首读和二读；丁薛祥会见港区人大，说要释除对23条立法的疑惑，驳斥错误。国际上谁要纵容支持台独，必将引火烧身。王毅说台独是台海和平稳定的最大破坏因素。新闻的详细内容：政府和立法会全速为基本法第23条立法，行政长官会同行政会议决定听日将维护国家安全条例草案刊宪，而立法會聽朝早亦都召開臨時大會首讀同二讀，法案委員會隨即下晝召開。以早一日得一日嘅原則完成立法。到北京列席全國人大開幕會嘅行政長官李家超提早一日結束行程翻香港，隨即召開行政會議討論《基本法》23條立法嘅條例草案。局長，局長啱傾咗啲乜嘢啊？消息話會議歷時大約兩個鐘，政府發新聞稿話行政長官會同行政會議決定維護國家安全條例草案星期五刊憲並且提交立法會。李家超又致函立法會主席梁君彥，話23條立法屬於整個香港特區的憲制責任，政府同立法會都有責任同必須盡一切努力盡早完成立法。为了达至早一日得一日完成立法的目标，建议立法会重速展开审议，考虑包括召开特别立法会会议进行首读同二读，以及尽早召开法案委员会会议全速完成立法程序。他又重申早一日完成立法，国家安全就早一日得到有效维护，比香港能够全力聚焦发展经济，改善民生。梁君彦随即决定在刊宪同日上午11点额外召开大会处理草案首读同二读，而法案委员会亦都会紧接下午召开两次会议，连续大约四个钟逐条审议。全国港澳研究会副会长谭耀宗说，社会同中央都支持23条立法，提早完成立法有好处。好少见的，因为既然我想中央又很支持我们这项工作，也都希望我们能够早日完成，所以我们不是立法会不是积极去配合，我觉得都是好的。程序就一定要按照程序来走的，不过时间上可以早点安排，或者那里是当中是有一些弹性在这里的。他说早日完成这项任务可以令中央更加信任和支持香港。无线电视记者翟裕文报道。至于立法会小组委员会继续开会讨论与基本法23条立法相关的事宜，律政司司长林定国和保安局局长邓炳强到立法会小组委员会解说23条立法的罪行，就有关煽动意图罪涵盖意图引起香港或中国不同地区居民间的憎恨或者敌意。林定国说不是针对私人恩怨或者反对意见。数年前大家都会记得在新界区有一些很多自由行的朋友来，造成有些人觉得对于香港的市民造成一些滋扰，但是他們的反應是怎樣呢？其實就不是理性討論怎樣解決問題，而是對於內地來的朋友呢，就用一些很侮辱性的言語去形容他們。其實他針對的就是內地來香港的旅客，因為引起一個仇恨情緒的話，其實進一步大家邏輯上到 下一步就很容易會引起一些真正的混亂的情況，也是整個煽動意圖罪背後的立法精神。
他说煽动意图已经在现行的刑事罪行条例入面，是不是需要有煽动使用暴力元素，现行法例不清晰，有需要厘清。而本身是圣公会牧师的议员管浩明反映宗教界担心神职人员不披露告解内容会不会有机会触犯人力叛国罪。除非他说我听日预备用自杀炸弹去炸了那个地方，当然这个大家明白，即如果他纯粹是一些表达他思想上比较极端一点，我们都可以是不需要举报的，是吧？如果任何人，无论宗教人士都好，如果听到其他朋友是准备做一些即伤害性的行为，就算你不讲是未必会构成罪行的话，我相信尽了公民责任都应该去劝解一下他，或者有时候你都要判断一下是不是要通知有关当局去阻止一些不幸的事发生呢。在地缘政治日趋复杂，以商为谍和以学术为政治操控幌子的这样情况之下，当局是怎样去科学定义境外势力？定义呢，其实我们提过呢，就是说是会同外国政府或者一些当局或者政治性的团体是有关的。在很大程度上是可以有个控制的，或者实体上可以控制到的组织呢，我们认为都是应该是会列入这些所谓叫境外势力的。他说会清楚列明什么叫实体和实质控制。无线电视记者何曼君报道。另外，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国务院副总理丁薛祥出席港区全国人大代表团全体会议，代表引述丁薛祥话要释除疑惑、驳斥错误，顺利完成基本法二十三条立法。由驻北京记者张荣欣报道。中共中央政治局常委、主管港澳事务的国务院副总理丁薛祥首次在全国两会期间参与港区全国人大代表团会议。港澳办主任夏宝龙、副主任周济、中联办主任郑雁雄以及证监会主席吴清等亦都出席。会议进行大约一个半钟，港区全国人大代表团团长马逢国会后引述丁薛祥话：中央全力支持香港完成基本法二十三条本地立法，要向香港社会和市民加强解释，释除大家的疑惑，并且是要坚决地去驳斥一些错误的论调，顺利地完成二十三条的本地的立法工作。丁薛祥又要求香港大力拓展国际交往合作，更好融入国家发展大局，積極投身粵港澳大灣區建設、一帶一路高質量發展等國家重大戰略，讓香港與內地優勢互補，共同發展。要保持和發揮好香港獨特的地位和優勢，保持普通法的制度，推動創新科技、文化藝術、專業服務等等的新興產業的發展。丁薛祥亦都对港区全国人大代表提出几点希望，包括要增进爱国爱港力量的凝聚力、战斗力，加强爱国主义教育，为一国两制行稳致远筑牢根基。丁薛祥又希望港区全国人大代表坚定支持行政长官和特区政府依法施政。无线电视驻北京记者张永欣报道。讲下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长王毅在北京主持中外记者会，话中国坚持和平、合作、共赢路线，批评美国继续打压中国，又话会以最大诚意争取和平统一台湾。十四届全国人大二次会议举行外交主题记者会，中美关系备受国际关注。外长王毅话：中美关系自去年两国元首会面之后，虽然有所改善，但仍然存在问题。美方的对华错误认知仍在延续，美方所做的承诺并没有真正兑现，打压中国的手段不断花样翻新，单边制裁的清单在不断的延长，欲加之罪已经到了匪夷所思的程度。美国如果总是说一套做一套，大国的信誉何在？他说中美要在互相尊重的前提之下和平共处、互相合作，呼吁美方应该要客观理性地看待中国的发展。至于两岸问题，王毅重申以最大诚意争取和平统一，影响台海和平的主因在于台独，必须旗帜鲜明反对台独，同时警告国际社会不要纵容支持台独。如果个别国家执意与台湾地区保持官方关系，
那就是干涉中国的内政。我相信啊，大家迟早会看到一张国际社会遵守一中原则的全家福的照片，这只是一个时间问题。台湾岛内谁想搞台独，必将遭到历史的清算。国际上谁要纵容支持台独，必将引火烧身，自食苦果。而中国和菲律宾近期多次在南海冲突，王毅就说中方一直保持高度克制，会继续和东盟各国推动达成南海行为准则。对蓄意侵权，我们将依法正当维权；对无理挑衅，我们将及时据理反制。我们也奉劝某些域外国家不要挑事生非，选边站队，不要成为南海的搅局者或者是肇事方。王毅又指，中方过去一年积极参与解决乌克兰危机、加沙停火决议等的国际议题。他形容加沙的情况是浩劫，呼吁要全面落实两国方案，中东地区才可以真正实现持久和平。这场人道灾难竟然无法被制止，这是人类的悲剧，更是文明的耻辱。任何理由都不能再为冲突延续辩解，任何借口都不能再为平民被杀戮开脱。他又说，中方未来会继续推动全球治理向更加公正合理的方向发展。无线电视记者陈雪怡报道。而全国两会和王毅记者会的相关消息，一阵间的时事中国会再看。我们先休息一阵，转头回来还会报道。港鐵去年乘客量大致回復到疫情之前的水平，近19亿人次。拜登和特朗普再爭總統，民調說如果今天選特朗普會贏。翻嚟7:30新闻时间，政府宣布再委任欧阳伯权为港铁董事局主席，任期年半。而港铁去年录得总乘客量近19亿人次，话大致回复到疫情之前的水平。疫后复常，搭港铁出行的市民回升。去年本港铁路的总乘客量超过18亿人次，这个数字大致回复至疫情前的水平。他說去年所有鐵路連同港鐵巴士的客量按年增加近25%，過境服務的乘客量持續回升，不過還未回到疫情前的水平。東鐵線過境段錄得7150万人次，高鐵香港段就有2010万人次，創了歷來新高。機場快線的乘客量亦都大增2倍多，有超過1000万人次。港澳自由行新增包括西安和青岛的旅客，港铁说正在与内地商讨新增两地的直达高铁班次。而根据之前经检讨的票价调整机制，票价的调整幅度和港铁的物业发展利润挂钩。上一个年度楼市淡静，港铁物业发展利润按年大减80%，去到20亿8000万，按机制可以扣减0.6%的票价加幅。不過去年有部分加幅延後至今年，加上通脹的因素，有分析就估計今年很大機會加價。所以在個機制咧就已經會睇嗰、那個即係、家庭入息中位數作為上限嘅，咁所以最終能夠調整幾多咧？當然仲有即係三月尾嗰、那個即係、交通、入息指數啦。咁有曬啲數據之後咧，咁先至可以知道最終係幾多嚇。物业发展方面，早前流标的东涌东站项目，港铁说今年会重新招标。而另一个流标的小濠湾项目，因为有前期工程要做，要等工程成熟之后才适时推出。无线电视记者梁永祥报道。一个10岁有长期病患的细路女感染甲型流感并发肺炎，情况危殆。个10岁细路女上个月28日开始发烧、喉咙痛和咳大痰。今个星期一向中医求医，昨日出现气促，同一日到广华医院急症室求医，入住儿童深切治疗部。
呼吸道样本经化验之后证实对 H3 甲型流感病毒呈阳性反应，临床诊断为甲型流感并发肺炎。个女仔没有打流感疫苗，潜伏期内亦都没有外游，她的家居接触者现在没有出现病征。申诉专员公署主动调查政府123服务，发现有超过4000宗投诉过了一个月未能够处理，而部门只是顾卸责，形容123有责无权，机制有需要改善。市民对政府服务有疑问或者投诉，可以致电123转介部门跟进，但是有关部门若果认为不涉及他们的权责，可以拒收。当两个或者以上部门拒收，123就要启动上程机制。其中有市民投诉街上面有建筑废料，食环署和路政署都说物品属于建筑物料，应该由地政总署清走。地政总署就反驳是拆建物料，要由路政署清理。路政署就说涉事的地点有非法小贩，应该由食环署负责。个案最后上呈至各个部门的投诉主任，四个月之后才完成跨部门处理。公署形容123有责无权。始终咧，嗰个讨论咧都系翻个部门里边，啊，即只不过系唔同嘅呢一个层级嘅人员咧去睇相同嘅问题。咁喺呢个问题睇完之后咧，翻嚟嘅答案咧，佢都系以部门嘅角度去审视，佢觉得佢啊都系唔应该我接纳咁样，就冇咩人咧就会由呢一个全局官去睇，系喺呢一个民政专员啦。或者去地區治理專組，去跨部門去睇啲重複係有呢一個責任，係有呢啲咁嘅不清嘅情況嘅投訴，可能咧應該更加有效。咁公署又建議123應該恆常分析市民嘅查詢同埋投訴，並且向相關嘅部門提供意見，以作改善。無線電視記者彭榮熙報導。而申诉专员公署亦都主动调查食环署对持牌私营泳池的监管，批评执管数字处于极低水平，包括巡查不够。公署就提出12项建议。全港有大约1400个持牌私营泳池，分别位于屋苑、学校、酒店和会所等等，由食环署监管。申诉专员公署主动调查，发现食环署2017年去到去年9月底巡查了近52700次，只是发现两宗违反牌照，平均每年大约100宗投诉，亦都只是得 1.2 宗成立。公署形容执管数字处于极低水平。檢控啊，或者係揾到有呢一個違規嘅情況咧，其實比較低。當然第一樣嘢就可能即係大部分嘅泳池咧都係合規格啦嚇，咁所以咧就係守規矩，揾唔到有呢個違規嘅事案。咁但係第二個可能咧，亦都係有一啲咧喺巡查方面咧個質素就欠佳。公署發現，由於署方係突擊巡查，如果撞上泳池關閉，仍然當做每月嘅例行巡查已經完成。有泳池在整个泳季只是成功巡查了一次，检查的质素亦都不理想，未能够发现泳池的酸碱值检验结果异常。在巡查记录方面，只是要求检查救生员的人数而忽略资格，部分项目的用字笼统，看完记录都难以了解真实情况。在填报的时候亦都粗疏，有项目即使是未获详细检查，表格上仍然显示满意。至於牌照條件就沒有要求備存救生員的當值記錄，很難知道是否有安排足夠的人手當值，影響違規調查。對水污染源的處理方法亦都沒有指引，就算水質不達標，持牌人亦都可以繼續開放泳池。最後對於發生意外亦都沒有通報機制。申訴專員公署提出12項建議，包括加強執管力度、培訓和制定指引等等。食环署回应话接纳全部的建议，并且已经逐步落实。当中针对水质的问题，会参考公众泳池，预计第二季更新指引。无线电视记者梁永祥报道。转睇下国际方面，随住美国超级星期二初选结束，共和党参选人克利退选，11月将会重演上届大选戏码，由前总统特朗普同现任总统拜登对决。
美国民主共和两党的超级星期二初选结束，现任总统民主党的拜登以及前总统共和党的特朗普进入提名战的最后大直路，两个人几乎肯定会在11月的大选再次碰头。特朗普的党内唯一对手美国驻联合国前大使克尼星期三宣布退选，但未表态支持特朗普。It is now up to Donald Trump to earn the votes of those in our party and beyond it who did not support him. And I hope he does that. 特朗普在社交网站发文，呼吁克利的支持者加入自己的竞选运动当中。他又公开挑战拜登，说要和对方举行辩论。拜登的团队回应说，双方会在适当的时候对话。拜登亦发声明赞扬克利敢于批评特朗普，又呼吁克利的支持者加入他的竞选阵营。拜登陣營承認11月大選的選情將會很緊湊，不過有學者認為很多美國人其實都揀不下手。What we have are two candidates who are running against each other, both of whom served as president, very rare, one of whom's under 91 indictments, unbelievably, I mean, historically unheard of. They both are too old, and Trump's crazy. And they're part of the status quo. They're not about taking care of the people at all.纽约时报和谢纳学院上个月底进行的民调显示，受访的800多名选民当中，有48%人表示如果现在就要选总统，他们会投票给77岁的特朗普，较他的对手81岁的拜登支持率领先5%。73%人认为拜登老到没办法做好总统，但是只有42%人嫌特朗普老。有选民就说不少美国总统都在任内变得苍老了很多，唯独特朗普看起上来好似同十几年前分别唔大，甚至形容特朗普好似打不死嘅曱甴。无线电视记者陆子琪报道。红海局势恶化，一艘希腊货船被也门胡塞武装嘅导弹击中，船公司话袭击造成三个船员死亡。印度海军发放片段，见到遇袭货船被导弹击中之后着火冒烟。印度海军出动直升机救起坐救生艇逃生的船员。遇袭货船真正信心号载有20名船员和3名保安，船员大部分是菲律宾人，货船悬挂巴巴多斯国旗，由希腊公司拥有。星期三在也门亚丁港对开50海里遇袭，邻近的美国和印度海军舰艇协助救援。美军中央司令部发放照片，显示真正信心号遇袭之后船身损毁严重。菲律宾政府确认死者包括2名菲律宾船员，另外有2名菲律宾人严重受伤，表明会继续透过外交途径令到红海局势降温。今次是胡塞武装去年起在红海航道持续发动袭击以来首次造成人员死亡。有获救船员被送上印度驱逐舰加尔各答号。有伤者被转送到吉布提的医院接受治疗。胡塞武装承认责任，说向货船发射多枚导弹，准确击中目标，并造成船只起火。又表明如果以色列继续在加沙地带的行动，胡塞武装亦都会继续袭击红海上的商船，以示支持在加沙的巴勒斯坦人。美军中央司令部其后采取报复行动，击落胡塞武装2架对红海美军舰艇和商船安全构成威胁的无人机，强调还击是为了维护航行自由以及保护美军舰艇和其他商船的安全。美方批评胡塞武装扰乱全球贸易和夺走国际海员的生命。联合国呼吁胡塞武装停止袭击红海上的商船，指这些袭击危害性命、财产和海上生态安全。有船员组织亦都呼吁要采取迫切行动保障船员安全。无线电视记者陆子琪报道。休息回来会有时事中国，我们转头再见。欢迎收看时事中国。身兼中央军委主席的中共总书记习近平说，新兴领域战略能力是国家战略体系和能力重要的组成部分，解放军要全面提升这方面的能力。
中央军委主席、中共总书记习近平晏昼出席解放军和武警部队代表团全体会议，先听取六名代表就提高网络空间防御能力、推进人工智能应用等方面的意见和建议。习近平之后发表讲话，就提升新兴领域战略能力提出要求。他指出，中共十八大以来，中共在推进战略性新兴产业和新型作战力量发展已经取得一系列重大成果。中共二十大之后，中共中央提出加快发展新质生产力，解放军要推动高效融合新质生产力和新质战斗力，要加强国防科技工业体制改革，改进国防科技工业布局，探索新型作战力量建设和运用模式，要做好海上、航天、网络等的工作，统筹好军事斗争准备、海洋权益维护和海洋经济发展，推进国家航天体系建设，提高维护国家网络安全能力，加强智能科技重大项目统筹实施。习近平指出，新兴领域发展源于科技的创新和应用，要大力推进自主创新、原始创新，要完善新兴领域在需求对接、资源共享等方面的制度和机制，提高发展整体效益。无线电视记者陈雪怡报道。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外长王毅在北京主持中外记者会，宣布由今个月14号开始对欧洲六国试行免签政策，包括瑞士、爱尔兰、匈牙利、奥地利、比利时和卢森堡。王毅说，经济外交亦都是重要对外工作之一，中方会持续推出便利中外人员往来的措施，期待更多国家为中国公民提供签证便利，推动国际客运航班加快恢复。贸易方面，中方亦都会配合主管部门扩大面向全球的自由贸易区网络，以及办好国际合作平台，改善市场化、法治化和国际化的营商环境，为各国投资者和合作伙伴带来更稳定、更长远的利益。王毅在记者会上又感谢外国驻华记者讲好中国故事，说中国故事是人类故事的重要篇章。外国记者在讲好中国故事方面又能发挥什么样的作用？你是跳科普三的小伙子吧？我在短视频看到过你，还要继续跳吗？这几年啊，外国驻华记者报道了很多生动鲜活的中国故事，我要向为此做出努力的记者朋友们表示诚挚的感谢。王毅说，中国故事是中国和世界互相成就的故事，是人类故事的重要篇章，亦都反映只要立足自身国情，自主探索现代化道路，就能够造就百花齐放的世界现代化。广东省代表团举行全体会议，常务副省长张虎说，将会强化粤港澳深度融合。记者邓洁莹在北京报道。会议在北京首都宾馆举行，广东省省委书记王坤明、省长王伟忠等出席，多名广东省全国人大代表轮流发言。珠海市市长黄志豪提出，要强化连接港珠澳三地，激发城市间消费潜力。我们将进一步强化与港澳及兄弟城市的连接，让广大居民消费者可以像香港人北上深圳一样，到横琴、到珠海更好享受消费。新发布的珠海国民经济和社会发展计划亦都说会争取粤青南下政策尽快落地。而今年是粤港澳大湾区发展规划纲要发布五周年，广东省常务副省长张虎说，大湾区发展已经取得阶段性成果，科技基础建设持续加快推进，经济总量超过14万亿元人民币。他说，广东将会携手港澳强化粤港澳深度融合。我们将围绕巩固提升香港国际金融航运贸易中心和国际航空枢纽的地位，以及支持澳门打造世界旅游休闲中心，聚焦在跨境的基础设施、科技创新合作、产业体系共建、民生的深度融合这些方面呢，
积极的拓展，积极对接香港北部啊都会区的开发建设。佢話：廣東省將會加快建立同港澳同國際有效對接嘅科研管理處，強化全方位互聯互通，深化教育、醫療、社會保障等領域合作。會議加上問答環節，歷時3个多小时，一共有18位代表就點樣利用科技創新發展新質生產力等發表意見。無線電視記者鄧潔瑩喺北京報導。轉講下回南天，潮濕多雨，地面容易變得濕滑。廣東省多間醫院已經接收過100个因為跌親受傷的病人，不少都出現骨折。廣東省多地近日踏入回南天，室內、室外濕度爆表，民眾行路都要小心一點。深圳明確患者診斷是一個腰椎壓縮性骨折，這樣的患者啊，我們醫院一般盡量減少搬動。深圳相關部門統計，自星期二起，全市醫院2日之內接收了近100名。因为跣亲跌伤的病人全部属于轻伤，主要的诊断就是什么腰部摔伤啊、四肢摔伤啊，还有擦破皮啊等等，都是以外伤为主，那种什么很重的致命的倒是没有。除了深圳，广州这间医院近日亦都多了不少因为回南天而受伤的人求诊。可能没有及时关窗，家里比较潮湿有水珠，晚上的时候的话呢，可能是起来去厕所没有看到那些潮湿的地面。医生又提醒，长者比较常有骨质疏松的情况，若果屋企的老人家跌亲，应该尽快安排他们接受检查。消防部门就指，潮湿天气之下，部分旧电器容易因为电线短路起火，呼吁民众要及时更换。无线电视记者陈雪仪报道。国际妇女节就嚟到啦，唔少人都会同妈妈以及太太庆祝，而内地嘅花卉同餐饮等等嘅行业都出现新一波消费高峰。全球主要花卉产区之一嘅云南省，近日花农忙到冇停手，有分销商话玫瑰花销量急升。今年三八节嘛，这个销量还是挺好的，总体销量翻一个倍还不止。在广州有花店为了国际妇女节增加1倍入货量，店主说虽然价格轻微上涨，但对销情乐观。价格微调1/3吧，就主要不是我们涨，就批发商那些已经把那个价格涨上去了。有客人订了1000支，但是都有价钱，都8元一支，还有客人订30至40支都没讲价的，都是10元。亦都有酒楼话，妇女节当日嘅订座率已经超过50%。很多公司就会先预定好台呀，或者是包房，请我们的女士喝茶吃饭。有蛋糕店就推出粉红色嘅蛋糕，希望吸引女性客人。有市民亦都想趁呢一个节日为妈妈送上一份心意。虽然是上班妇女节，也相当是一个小的一个母亲节，吃顿饭呀，或者什么给我妈一个小礼物啊，这样的。广州多个景区亦都宣布在妇女节当日向女性游客提供门票优惠，部分甚至可以免费入场。无线电视记者陈雪仪报道。呢节时事中国讲到呢度。嚟到最后一节7:30新闻。尖沙咀科學館和沙田文化博物館原本要讓路起國家發展和成就專館，康文署就說可能有變，研究緊有沒有更加合適的選址。去年施政報告提出成立國家發展和成就專館，初步選址現時正在擴建的尖沙咀科學館，而有20多年歷史的沙田文化博物館就會成為科學館的新選址，引起爭議。政府當時強調只是初步方案，不排除重建文化博物館。康文署署長劉明光同傳媒查詢的時候透露，正同發展局研究有沒有更加合適的地方建國家發展和成就專館，這樣的話可以保留尖沙咀科學館和沙田文化博物館，目標仍然是今年上半年提交方案給立法會諮詢。另外，政府財赤下多項公共服務收費正在檢討，而康文署的康體設施自2013年調低收費之後至今未調整過，例如公眾游泳池週末收19元，籃球場時租由236元減到120元，當局會不會檢討這些服務的收費呢？劉明光就說會同文化體育及旅遊局商討調高，亦都不出奇。
今年稍后会公布细节。无线电视记者刘慧仪报道。一传媒创办人黎智英被控违反港区国安法案件续审。苹果日报前主笔杨清奇作供，话即使黎智英在苹果日报冇职位，所有员工都要跟从他的指示。审讯踏入第四十日，黎智英由囚车送到西九龙法院，控方继续提问重返证人苹果日报前主笔杨清奇。法官李运腾问：黎智英虽然拥有苹果日报，但系冇实质嘅职位，点解仍然要听从佢嘅指示？杨清奇解释：黎智英系一个既慷慨又残忍嘅老板，话佢用人用到尽，如果唔合佢嘅心意，好快会换人。自己喺苹果做嘢23年间，见证更换咗7至8名嘅总编辑同埋社长。强调苹果日报所有员工，包括管理层，都要跟从黎智英嘅指示。控方又问到苹果嘅策划会喺2019年至到2021年间嘅情况，杨清奇话挑选论坛版主题会有互动，高层建议嘅社会热门话题一定包括制裁、社会事件同埋国安法。杨清奇同意控方话苹果立场系支持制裁。港区国安法生效之后，他没有收到黎智英或者其他高层指示改变，而他当时担心公开呼吁制裁会犯法，所以采取打擦边球的方式，以制裁事件评论或者是评论下一个制裁的效果等等。杨清奇又说，那段期间拣稿的原则视乎观点是否符合苹果读者的口味，而读者倾向支持制裁。黎智英的文章也都持有相同观点，强调他的政治立场对拣稿一定有影响，并且以他的观点作为写稿和简稿指引。控方展示黎智英在2020年7月 WhatsApp 杨清奇的讯息，说欧嘉伦文章好，请考虑邀写评论版。杨清奇认为黎智英要求找欧嘉伦撰稿，主要是他文不流畅和对国安法持批评态度，所以后来安排欧嘉伦在论坛版写专栏。无线电视记者吴雅轩报道。前人民力量副主席谭德志发表煽动文字等等的罪罪成，被上诉庭驳回定罪和刑期上诉。正在服刑的谭德志由囚车押送到高等法院听取裁决。高等法院法官潘少初、彭伟昌和彭宝琴颁下书面判词，说煽动罪是成文法罪行而不是普通法罪行，区域法院有司法管辖权审理。而就煽动暴力意图是否法定煽动罪的必要元素，上诉庭经诠释条文之后裁定不是法定煽动罪的必要元素。判词有提到，煽动罪需要有足够的灵活性才能够应对社会和政治环境转变等的变化。原审法官有权裁定涉案口号具有煽动意图，煽动罪合乎维护国家安全目的，认为条例施加的限制在社会利益和个人言论自由权利之间已经取得平衡。对于上诉人以行使集会权利作为减刑因素，就裁定上诉理据不成立，驳回定罪上诉。至于就刑期的上诉，上诉庭说原审法官考虑到整体刑期和求情的理由，认为判处的刑罚没有在原则上犯错，亦都不是明显过重，裁定驳回上诉。无线电视记者刘慧仪报道。转睇下最新的金融行情。恒生指数收市报16229点，跌208点，总成交超过980亿。睇埋欧洲三个主要股市嘅表现，英国富时100指数跌紧唔够1点，法国 CAC 指数升紧13点，德国 DAX 指数升紧14点。